本节目由派瑞特音乐室注入卓越音效。妮娜，你记不记得上一集我们讲的商朝是谁建立的呢？商米的鸡鸡。你们猜一猜今天是什么日子呀？能不能猜得出？猜不出吗？猜不出啊。OK， 好。今天是中国的情人节，我们也叫它七夕。关于七夕，我有一个充满探险、曲折和心酸的神话故事。看视频的你们跟我们一样好奇七夕节的来历吗？想知道关于七夕有什么样的神话故事吗？我是 Shirley， 我是妮娜，我是 Emma。请跟我们一起来听今天的故事吧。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个贫穷的家庭，家中有一个聪明勤劳的男孩。村里的老人告诉他，在伏牛山中有一头神奇的老牛。他决定去山里寻找它，希望能用它耕田。妈，他一个人进山不危险吗？来，我们来听哈。这当然很危险，但是这个男孩子呢，他非常的勇敢。于是他翻越了99座山，穿过了99条河，终于来到了伏牛山。他找到了那头老黄牛。这个老黄牛呢，瘦骨嶙峋，无精打采地躺在一块大石头上。牛郎跪下行礼，称呼黄牛为牛大伯，请他回家。然而黄牛却没有答应。那他怎么办呢？是呀，怎么办呢？我们来听听哈。男孩看到黄牛很疲倦，心想他一定是饿坏了，便开始拔草喂它。就这样持续了3天，黄牛终于抬起头对他说：孩子，我原本是天上的神牛，因违反天规而被贬下凡间。要想让我跟你回家，必须用百花露水为我洗腿100天。100天，这个男孩子会不会把这个做到吗？我也很好奇呀，楚楚嘛。我们来看看哈。他决心治好黄牛的伤，每天清晨收集百花上的露水，为黄牛洗伤口。饿了吃野果，渴了喝山泉，晚上就睡在黄牛身边。100天后，黄牛的伤痊愈啦，愿意跟着他回家。他做什么都跟这头牛在一起，所以人们因此称他为牛郎。牛郎的名字就是这么来的哈。牛郎的生活变好了吗？哇，是的，但是故事还没有结束哈。牛郎回到家后，嫂子要求分家，牛郎只好走了。但是他只带走了老黄牛、一辆破旧的牛车以及一卷铺盖。他在村外搭了一个茅草棚过日子。第2天，老黄牛从嘴里吐出一颗茶豆，牛郎将它埋在门前。不久，茶豆长出了秧，牛郎为它搭了一个架子。老黄牛告诉牛郎，晚上藏在茶豆架的下面，可以看到天上的仙女。牛郎真的能看到仙女吗？好问题，艾玛。牛郎躲在茶豆架下，真的看到了一群仙女。他看到他们在洗澡，其中一个仙女偷偷地看了他一眼。接下来的几天，他每天都来看牛郎。第7天夜里，仙女拿着织布梭向牛郎招手。7月初7，喜鹊飞来告诉牛郎，那个仙女让他去天上迎娶她。牛郎迅速驾车，老黄牛腾空而起，不久就来到了天池边，接上了仙女回家。
仙女因织得一手好布，大家都叫她织女。织女嫁给了牛郎，生了2个孩子，一儿一女，生活非常的幸福美满。他们的生活一定幸福吧？哈哈哈，是的呀，妮妮桑。牛郎耕地种田收庄稼，织女养蚕抽丝织丝绸，每天都过得非常踏实。由于织女是仙女，非常擅长织布，织出的绸缎光滑明艳，人们喜欢他们的绸缎，天南海北的商人都来购买。他们的小日子过得平凡而美好，周围的年轻人都很羡慕他们。妈妈，那故事到这里结束了吗？还没有呢，艾玛。一天，雷电击中了老黄牛。No！是呀，老黄牛告诉牛郎，他因帮助牛郎触犯了天条，即将死去。老黄牛的眼眶里充满了泪水，悲伤地望着牛郎说：“我因把织女接到人间，触犯了天律，刚才的雷就是惩罚我的。我今天就会死去，我死之后，王母娘娘就会来找你的麻烦。”可怜的老黄牛是不是？我也觉得很可怜。我死之后，王母娘娘会来找你的麻烦，让你和织女做不成夫妻。你要把我的皮剥下来，吃了我的肉，这样你就能脱凡成仙。穿上我的皮做的靴子，你便能腾云登天了。说完，老黄牛就倒下了。老黄牛太可怜了。哎呦，是的呀。老黄牛非常可怜。牛郎伏在他的尸体上，悲痛的大哭了一场之后，按照老黄牛的吩咐做了。那王母娘娘来了吗？又是一个7月初7，王母娘娘抓走了织女。王母娘娘拔下头上的簪子，在脚下一画，身后就出现了一条波涛滚滚的大河，那就是天河。牛郎带着孩子穿上靴子追赶，但被天河阻隔。孩子看不到娘亲，牛郎追不到妻子，他们站在河边放声大哭。真是太可怜了，他们不会胆怯了吗？玉帝动了恻隐之心，劝说王母娘娘允许他们每年的7月初7都会相会一次。所以这里呢出现了好几个7月初7这个日期哈。今年他们见面的日子就在今天，说是中国农历的7月初7哈，我们这里指的是农历。凡间的百姓见牛郎一家都不见了，感到十分的奇怪。他们到处打听寻找，可怎么也不见他们全家的踪影。于是有人提议说，到茶豆架下面去看看吧。他们看到了什么？大家站在那里向天上一望，全都明白了。只见一条大河，波涛滚滚，织女站在河这边哭，牛郎拉着2个孩子站在河的那边哭。人们伤心地走出茶豆架，再向天空望去，发现广阔的夜空中多了一条又宽又长的银带。人们给它取的那个名字呢，就是天河，也就是银河。仔细看去，天河的一边多了一颗明亮的星星，另外一边多了一大2小3颗星星。大的那颗就是织女，另外带2小颗星星的那个大星呢，人们就叫它牛郎星。他们每年都能团聚吗？是的呀，楚楚妈，他们每年的7月初7又是7月初7，所以今天就是中国农历的7月初7哈。人们就会看到喜鹊搭起的鹊桥，牛郎织女一家团聚在桥上。这个美丽的故事告诉我们，无论多么艰难，
真爱总能想到相聚的办法。好啦，今天的故事讲完了，我们快来看看今天有什么样的中文表达吧。第一个词是节日，这是一个名词，指的是一个特定的日子，用来庆祝或纪念某个特别的事件或者是人物。比如说是今天是七夕节，是中国的情人节情人节。啊 ，Bravo！ 你说的没错呀嘛，谢谢。你猜，你还知道什么比较有名的中国的节日吗？还有春节。OK， 谢谢。没错，大家可以在讨论各种节庆时用这个词组。第二个词是探险，这是一个动词，指的是去探索未知的地方或经历刺激的冒险活动。坐直一点。比如说牛郎探险找黄牛。啊，Bravo！ 是的呀，你说的没错，谢谢。你猜，你可以给我们举个例子吗？我们去森林里探险。Bravo！ 我们去森林探险也是用的这个词。Bravo！ 对，探险可以用在各种冒险活动时，比如说他喜欢探险，总是去爬山。这场旅行真是一场奇妙的探险。第三个词是神奇，这是一个形容词，指的是超乎寻常、难以置信的现象或事物，带有一种神秘的感觉。比如说老黄牛的魔法很神奇。Bravo！ 是的呀，理解的不错。比如魔术表演也是神奇。Bravo！ 你说的没错。正所谓得道多助，失道寡助。暴君夏桀心狠手辣，肆意妄为，大家都很恨他。而成汤推行了仁政，爱惜百姓，四方国家都归顺于他。最终，成汤在人与神的合力帮助下，推翻了夏王朝，建立了我们中原华夏的第二个王朝商朝。然而，治理一个王朝并不是一帆风顺的事情。想知道成汤成为商朝皇帝后遇到了什么样的挑战吗？这些挑战又会带来怎么样的神奇的传说呢？如果你们跟我们一样感兴趣的话，就请订阅并关注我们吧。我们下一集再见，晚安，拜拜。我们关于七夕节的故事就讲完啦。我现在又有2个问题想要问你们俩啦。艾玛，你还记不记得成汤有怎样的性格才会让大家拥护他，建立了商朝呢？他很仁德。Bravo！ 你说的没错，谢谢。妮娜，你记不记得上一集我们讲的商朝是谁建立的呢？生米的鸡鸡。叫成汤。叫成汤。Bravo！ 很棒，谢谢。你还记得？和鸡鸡。哪个鸡鸡？叫成汤。叫成汤。OK， 没有鸡鸡。OK。谁是哪一个鸡鸡？ God knows。那个鸡鸡。没有鸡鸡。那可是他做了那个汤从鸡。你说的那个野鸡啊，那是野鸡汤。那野鸡汤是伊尹做的。鸡鸡。OK。那个成汤用了鸡鸡。那个不是成汤的故事，那是伊尹的故事。OK。